是吗？这一块，这块什么鱼？青鱼，可以。还有皮子呢。嗯。一块带黑油皮的青花。啊，真的是鱼。拿灯打一下吧。不用拿灯打，100%是鱼。我们要拿灯打一下，那视频里面小伙伴要看。这就属于泼鸡料。嗯。泼鸡料。买肉，买肉的料子，可以。啊，这个可以做个。是有全，要是全搞成这样的黑油皮，这样的黑油皮的话，这锅料子还值点钱。在哪捡的？就刚才上坡呢。这个可以。上坡捡的，这山下有鱼矿啊，没鱼矿。啊，这山上没鱼矿，它哪来的这个东西？就说明，从这个坡坡上捡到这块玉的话，就说明这山上有玉矿，是吧？找一找，转一转，应该有。还有其他的破鸡料，应该是。有，它不可能只垮到一块儿，像垮到这半坡上，这种风刮日晒，这种风刮日晒的，这样的属于破鸡料。嗯。然后，如果像滚到河坝里面，在水里面滚的话，它属于水虫料。嗯。如果它从河坝里面经过河坝再流到戈壁滩，戈壁滩风吹日晒，沙子再打磨，就属于戈壁料。这种它就属于破鸡料，这上面黑油皮还挺漂亮的。这个青花，这可以做一个那个盆景了啊。这个青花还值点钱了。看，他俩现在在这里找。一般来说，在一块地方发，比如说坡，在这个坡上或者是在戈壁滩里面啊，如果发现一块料子的话，一般情况下，这周围应该还有其他的。所以他们两个现在就在这个坡坡上找，看有没有其他料子。然后我现在我就坐在这儿，我感觉我动不了了，我太累了。找到没有？哎，那就把这个带回去吧。它这样子在土里面插着的，露到外面的只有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已经晒得黑油皮，已经很亮了。然后是属于青花料子。是属于一块青花料子，透光也挺好的，但是这个青花肉质里面穿黑点儿。然后如果这个地方捡到这种破鸡料的话，就100%证明这上面这一条这地方有一个青花矿。然后今天主要是时间也不早了，然后从这个青花的这个品质上来看的话，这个青花的品质也不是太好。然后就把这块料子拿回去当个样板，以后如果有机会的话，可以在这一片找一下这个青花矿。这个青花矿应该好找，因为它石头它从山上面下来，它只能是这个位置下来，那个位置在那个点儿捡的。然后如果从水流冲刷的话，可以锁定的范围就是那个位置到那个位置，或者这些土坡下面，这地方被土盖着了。如果这是一块黄口或者一块特别经典的好料子的话，我就住在这个地方不走了。我要把吃的喝的全留在这儿，我一定要把那个矿找上。只不过这个品质的还没达到我想要的那个要求。这个也是黑油皮嘛，传说中千年红万年黑，就是一万年才能晒成这种黑油皮。好了，关注我沙宁，永长天涯的日子，咱们彼此陪伴，拜拜。